16岁妙龄少女瞒着母亲翻越院墙，一个晚上同时约见三名男友，第二天被发现时已经是下身赤裸，被人强行打入了子孙后代，已然是一具冰冷的尸体。警方抽丝剥茧，顺藤摸瓜，然而案件却七年都未告破，是罪犯狡猾还是什么其他？白天不懂黑的夜，元宗陪你看世界。时间2010年12月28日，地点湖北省随州市西河镇废屯村。一位酷似彭于晏的肖大爷像往常一样在自家地头辛勤的劳作，刚到中午饭点就远远地听到老伴在喊话，老伴边走边喊死鬼快点回家窝里。突然老伴发出了震耳欲聋的尖叫声，为啥？因为他看到了不远处疑似一具白花花的尸体四仰八叉地躺在田地当中。老伴赶紧喊来肖大爷一起过来变年轻，夫妇二人凑近一看，我们乐个去，还真就是一具年轻女尸。肖大爷颤抖地摸出老年手机，问老伴110的电话号码是多少。很快随州警方接警后闪现赶到报案现场，立刻启动了现场勘查。经过民警缜密的侦查工作，得到了一些重要线索。首先，死者是一名非常年轻的女孩，年龄在15到55之间，身高1米6，下半身赤裸。通过提取被害人下体不明液体得知，女孩在遇害时有被人侵犯的迹象，没有发现死者身上有钝器或锐器损伤的情况。从现场所反映出来的一种现象来看，这是一起这个性侵杀人案例。另外，案发现场还发现了被害人的高跟鞋、手机、挂件等物品。虽然案发现场已经被围观群众破坏得很严重，但是眼尖的民警还是发现了一连串脚印，从公路边一直延伸到田间。除开被害人的高跟鞋脚印之外，民警还发现了另一组脚印，那是一组带有同心圆的脚印。据民警推断，这组同心圆脚印极有可能就是嫌疑人留下的。民警猜测，案发当晚被害人应该是独自一人行走在田地附近的马路，突然之间就遇到了变态的袭击，被变态制服后又拖行到田地中间，遭到了侵犯，最终被残忍的杀害。破案第一步，验尸查缉户，查明死者身份是第一要务。民警随即对周边居民展开了走访调查，然而无人认识死者。当地出了个奸杀女性的大恶魔，消息很快就被传开，恐怖氛围一下子被拉满，老百姓连出个门都感觉后背凉嗖嗖的。一时间当地警方压力山大，部里的一般晚上不敢出门，包括下班以后呢，也需要家人去接他。鉴于案情重大，警方立即成立专案组，力争在最短时间内破获这起恶性强奸杀人案件。民警决定从两个突破口开展侦查工作，一是对当地卖鞋的商铺进行调查，查找有同心圆鞋底的鞋子，二是对被害人的手机进行调查。很遗憾，民警询问了大大小小的鞋店，都没有找到这种鞋底，没有发现与案发现场相同的这个鞋子，所以我们初步判断这个案发现场所提取的这个鞋子是不是从外地购买。然而在被害人的手机内存卡里，民警有了重要的发现，那就是一组照片和一连串通话记录。民警推测，照片的拍摄地极有可能就是被害人的户籍所在地。因为我在西河派出所曾经工作过，对那一块是比较熟悉的。民警闪现赶到沙河村12组，确认了照片就出自这里。很快民警就找到了死者的家属，经家属辨认，死者名叫小杰，小杰其实是他的养女，小杰的亲生母亲改嫁了，父亲就将他托付给堂姐，也就是这户人家代养，由于从小缺乏管教，小杰又正值叛逆期，案发当晚小杰悄悄翻墙出去与男人约会，殊不知院墙那边却是鬼门关。另一边，民警找到了小杰手机里通话最频繁的三个男人，分别是刘某、赵某、老王。刘某、赵某19岁左右，而这个老王却是可以当小杰父亲的年纪，偏偏老王与小杰的家距离最近。案发当晚，小杰与老王疯狂地通着电话，难道他就是小杰当晚要约会的男人？通过对王某的社会调查，从群众口中得知，这个老王仗着家里有几个钱，人贱得很，时常用小恩小惠引诱单身女性去自己家里图谋不轨。小杰的养母也是多次告诫小杰，这个老王不能来往，但是小杰不听劝，非得上杆子往他家里送人头。民警推测这个老王嫌疑很大，于是立即请老王到局子喝茶，
面对民警的询问，老王承认了当晚确实与小杰有过频繁联系，只是图他的身子，但当晚确实连人都没见着。老王供述，他出门主动找小杰，走出去两三公里都没见着小杰的影子，后来电话也打不通了，没办法，就只能自己先回家了。民警通过老王的微表情判断，他好像并不知道小杰遇害的消息。看上去他的说法也有那么一些道理，但是他的嫌疑也不能完全排除。接着民警又相继传唤了刘某和赵某。刘某供述，案发当晚他先后给小杰打了七个电话，叫他到西河镇会面，他就在西河镇等他，然而最终还是没有等来小杰，直到晚上十点钟小杰的电话关机了，他才乘出租车返回了随州。民警随后通过调取监控录像，找到当晚的出租车司机后，也证实了刘某的说法。但是刘某返回随州后有没有折返回到案发现场，这就不知道了，所以刘某仍有嫌疑。最后一个赵某，他也承认当晚确实约了小杰，但是他们只是网友，以前也从未见过面，这本打算见第一面，他还在西河镇悄悄地开了房，想着约到小杰后二人一起研究软件硬化工程，但是打了好几个电话过去，最终都没能等到小杰。开了房也不能浪费，于是自己就在小旅馆睡了一觉，直到第二天才离开。民警到这家旅馆进行核实，确认了赵某的说法也没有问题，但是赵某有没有中途溜走，在半道上加害小杰，这个不得而知，所以赵某也有嫌疑。小杰与三个男人同时有约，还是同一晚，按正常逻辑怎么能说得通。至此案件也仿佛陷入了死胡同，没办法，侦办民警只能返回案发现场，看能不能再掏点有用的线索。经过长时间的不懈努力，民警终于在杂乱的田间找到了五根新鲜的人体毛毛，而且五根都不是被害人小杰的。民警立刻将毛毛与被害人下身的不明生物检材同时送检。这个毛发呢，对我们干刑警来讲呢，意义呢非常重大，因为从这个受害人身上提取的生物检材，将来的认定犯罪的证据呢比较单薄，比较单一，不足以这个认定犯罪。集合在现场附近发现的几个毛发，经有关部门的检验和这个受害人身上的这个生物检材的同一男性所有，为将来啊这个认定犯罪、打击犯罪起到了很关键性的作用。民警随即提取了刘某、赵某、老王这三人的生物检材与被害人的不明生物检材进行对比，结果显示比对不成功，也就是说三人的嫌疑被彻底排除了。没办法，民警只能通过对外发布悬赏通告，动员群众的力量，另一边展开大量的走访调查工作，排查所有突然离乡人员，然而并无任何实质进展。随着时间的流逝，局长是换了一届又一届，七年过去了，这起恶性强奸杀人案件依然是毫无进展，可想而知公安机关在老百姓心目中的形象是大打折扣。特别是专案组赵队长对此案一直心有不甘。我从警三十多年以来，我所经手的命案都破掉了，唯独这起命案没有破，对我来讲心中像压了块大石头，既是压力，同时我感觉到一种耻辱，心里暗暗下定决心，一定要把这个案件破掉。七年里赵队长从来没有放弃过侦查，他一有时间就会拿出案件卷宗，不停地琢磨本案细节，寻找新的突破口。随着时间的推移，我国的公安刑侦技术也在不断的发展， DNA 技术在全国公安机关都得到了推广覆盖。本案的生物检材和五根毛毛是破获案件的关键所在。有了这个生物检材和这个毛发以后，我坚信这个案件一定能破，有了这两样证据做支撑，可以避免冤假错案的发生。终于2017年1月24日，快要过年的日子，专案组迎来好消息，案发当年突然出走的西河镇高岗村村民费某返乡过年。通过民警调查，费某从小无人管教，到现在还是单身汉，案发当年就突然离乡。民警早就调查过费某，然而他是无亲无故，根本无从查缉。费某七年后突然返乡，这条漏网之鱼又钻回了网里。民警在第一时间找到费某，提取了他的生物检材。为了严谨，民警先后进行了两次检验比对，确认了费某就是七年前强奸杀人案件的真凶。2017年2月22日，民警奔赴千里，将费某在陕西省的一个建材专卖店内擒获。被捕后，费某对自己犯下的罪行供认不讳。据费某交代，案发当晚与同事一起灌了二两猫尿以后，就骑着摩托车回家，途中
突然遇到小杰，瞬间惊恐上头，起了歹念，把这个女子骑到路边以后实施了抢劫并将她杀害。至此，这起长达七年的案件终于告破。案件的最后，元宗想对年轻的单身女宝说，第一，要听妈妈的话，第二，见网友要三思。晚安，马卡巴卡。晚安，元宝们。